记得素质3连哟。哦，没饭了。嗯。饿坏了，这普通的猫粮都吃了。橘。那么乖呀，团团，团团都瘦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瘦了？老说我胖，瘦着呢。小菊，啥姿势啊？你把它一甩甩，你看看肉垫儿，你家糊开了，水糊开了，啊？是你吗？是你吗？神经病！小菊，你看谁来了？小孩回来喽！你看，低头看。你看这是谁呀？下面呢，菊。下面的。哎呀呀呀呀！你给它放开吧。来了法武器。法武器。什么？胖胖，还变胖了。他变胖了？他没怎么胖，他就是身子长了。胖倒是没怎么胖。以前他也是小不点，现在成大小不点了。大小不点。一个哈人，小菊哈人。看看认得吗？啊，你们看看呀，那是谁呀？团子，小菊。小黑。你看看谁来了？小黑啊！奔吃了就去了，太真实了。哎，萌萌你别去，萌萌你别吓着他啊。我们家正好也有武器，你看武器。我那武器都被分解了，我那武器。让4连给弄坏了是吧？弄哪儿都是。那个。2都碰着这个忘了啊。老4和老5都是特点的。以前跟我还很熟悉呢，对吧，妈妈？哎，这东西，出来，快跟我玩会儿。这人怎么这么暴力？呀！哎呦，都这么大个儿了，我的妈呀！特长呢，但是胖倒是没感觉多胖。都不敢回头了，他们怎么了？再长长就该往宽。哪来一只这么大的公猫？不认识了。小黑。虽然你在摸二黑的脸，但是我感觉你在摸我的屁股。终于看见了。小火龙说。
回个头啊！又要讲故事，有点疯狂的这闻。得让这是我的孩子吗？怎么长这么大个儿了？给恐龙叔来。小孩奶娘，后妈，奶娘，我相认了，相认了！我的天呀！西西，唱西西。让西西给你讲故事。哇，这得闻，有生之年呀！我的孩子回来啦！这相比一下，小菊真的是发育不太正常，哎呀哎呀，西西，胎里弱呀。我是特饿，你都能记住顺序了。我是特饿，因为我听过它。长骨龙，海斗龙，剑龙，静止大2天。王龙，折颈龙。笑死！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，喵。